12月30号，黄晓明气浮之福惊喜现身2023至2024湖南卫视芒果 TV 跨年晚会的彩排现场。当歌声节奏渐起，晓明哥带着清澈的嗓音率先登场，甜妹扑扑歌声甜，笑容更甜，欢乐的氛围在音乐的带动下激情尽致的展现。两人随乐舞动，共同唱起这首轻快的歌，全身心融化在这场欢唱派对中了。芒果捞新闻，12月31号19:30，2023至2024湖南卫视芒果 TV 跨年晚会，湖南卫视芒果 TV 双平台同步直播，和黄晓明气浦之福一起跨年吧！报道。